好，那各位现在3点了，就迎来我们 JVM 议程今天的最后一个讲题。那我们讲的是那个 Kafka 的 partition 的平衡框架，然后我们的讲者是方敬宏。那请大家鼓个掌，欢迎方敬宏演讲。好，那今天要和大家介绍的主题是 Kafka Partition 的负载平衡框架。那我等下会稍微先介绍一下 Kafka，让大家知道 Kafka 会遇到什么样不平衡的问题，然后接着介绍 Partition 呢，再来说我们要解决什么样的问题。那首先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方敬宏，是来自成功大学资讯工程研究所分散式系统实验室，都在和团队研究 Kafka 负载不平衡的问题。那今天我要讲的 partition 的负载平衡框架只是专案的一部分，就如同上一场一样，我们都是要解决负载不均的问题，只是解决的手法跟面向是不一样的。刚才是从server 端来去处理负载的不平衡，那我们这边是从 client 端发送端来处理了。那我简单介绍一下 Kafka。Kafka 原本是由 Linkin 所开发，后来开源出来，现在是 Apache 底下的专案，使用 Java 跟 Scala 撰写，运作于 JVM 上面，提供即时串流服务，有水平扩充、资料可永久保存、高可用性等特性。Kafka 是一个分散式的串流平台。所谓串流，就是不断有资料产生并且被索取。那我们大致可以用这张图来表示，这张图是一个粗略的示意图。那要讨论我们负载平衡手段，还需要再更深入的了解。好，那 Kafka 是分散式的，是由多台 broker 所组成。broker 是 Kafka 的一个术语，它可以是实体机器，可以是虚拟机，也可以是 container。那总之，就是由这一些 broker 来分担提供整个串流服务的。那 Kafka 是如何做到分担这件事呢？那它是把 topic 切分成许多的 partition。topic 跟 partition 也是 Kafka 的一个术语。那等一下会稍微解释一下这两个是做什么的。那它把 topic 切成许多的 partition，散布储存在各个 broker 上面。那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今天有要建立一个 topic，叫做 Kostka 跑站这个 topic，然后我要切15个 partition。那我们 Kafka 的伺服器一接受到这个要求，这个 request 以后，我们就会把15个分区分散储存在我们的整个从集上，所有的 broker 上面。那这里的举例是有5个 broker，那就是每一个 broker 都储存着3个 partition。那当 producer 想要向我 Kostka 跑站这个 topic 发送资料的时候，那我就要从15个 partition 里面选择我要发送的目标。好，那 consumer 这边也是，当我要订阅 Kostka 跑站这个主题的时候，我就要去找我的 broker 里面有这一些 partition 的，我通通都要去跟这些 broker 建立连线，拉取资料。那这也是 Kafka 用来分担我这个 topic 串流服务的方法。就是由多台 broker 一起为这个 topic 做串流服务。那我们今天的重点就是会在讲 producer 要如何选择 partition 这件事情上。今天重点是选择 partition。那这边 Kafka 预设选择 partition 的手法是随机选择 partition，也就是这15个 partition都会有1/15的几率被选中，每当有一个资料被产生的时候。那
Kafka 也有提供一个界面让我们做抽换，我们可以自己选择我们选择 partition 的逻辑，替换掉原本的 partition 呢，让我们决定资料要发往哪个 partition。 那这也是我们的主题 partitioner 在做的事情。那我们就是要用 partitioner 选择 partition， 控制选择 partition 的逻辑，来平衡我们 Kafka 重集的负载。好，那讲了我们的目标以后，来讲我们来陈述我们的问题。那我们这边考虑一个情况。啊，我们原本伺服器的负规模不大，先考虑我们原本伺服器规模不大，后来因为需求增加了节点，增加了新的机器，那我们也把 topic 的 partition 数增加了，让新的机器也可以一起分担我们 partition 的串流服务。但是新增了新的机器以后，我们的硬碟使用率可能会长这样，旧的资料已经放很满了，新加的机器硬碟使用率还很低。那这时候我们还要使用 Kafka 预设的 partitioner 来平均，来随机选择我们的 partition 来做资料发送吗？还是我们应该要把资料多一点送往这个新加入使用率还比较低的硬碟使用率还比较低的机器上呢？这个是很直观的例子，就是肯定会想要把资料多一点的资料送往使用率较低的机器。但是如果我们新加的机器规格比较差一点，延迟比较高一点，那我们还要把资料送往这个机器上吗？那这时候不同的人就会有不同的想法，不同的应用也会有不同的选择了。我们有一些应用可能比较在乎延迟，就会认为如果会增加延迟的话，那我宁可我的硬碟使用率不要去做平衡，转而发送我延迟正常的四台机器。那有一些应用可能不在乎延迟，那我们就把资料发送到，我们就可以尽可能的来平衡我们的硬碟使用量。那同一个情境，因应不同的应用、不同的需求，会有不同的选择答案。那这就表示了我们没有办法做出一个正解来满足所有人的需求，所以我们这边就提出了框架解来解我们的 partition 的负载平衡的问题。那接下来讲我们的架构。好，那这是我们的框架。我们从方法开始讲起。使用者可以从我们写的函数库里面挑选多个自己在意的效能指标，比如说 CPU、网路跟硬碟使用率之类的，然后并给他们选择以后给他们赋权重，用来表示使用者重视的程度。比如说这张图选择了 CPU 跟硬碟使用率作为我们的效能指标，放入我们的框架中，那我们框架就会帮忙完成其他事情，形成一个完整的 partition 了。那如果使用者在函数库里面找不到自己想要的效能指标，或者是对于效能指标有一套独特的算法，想要自己客制化自己的效能指标也是可以的。我们只要实做两个方法，第一个就是给出你要参考的数据，可以举个例子，就是我需要用 CPU 跟 memory， 记忆体来当作我打分的数据。那第二个方法就是拿这些数据给每个 broker 做打分，打完分以后传回来给框架，框架就会自己完成我们整个 partitioner 的功能。好，那接下来解释我们框架
帮忙做了什么事情。我们框架帮忙做的事情就是 Feature 要的资料，我们透过我们建立 JMX 连线去跟 Broker 索取拿回来。这个连线的部分就是我们框架帮忙做的事情。那抓回来的数据经过包装以后，会再传给使用者的第二个方法 Cost 来给他们进行打分。好，那刚刚有提到使用者可以考虑多项、多个不同的效能指标。那刚才的例子就是，使用者同时要考虑 CPU 的使用率跟硬碟的使用率。那藉由同时考虑这两者，我们才尽量避免两者其中之一到达负荷上限。那避免顾此失彼。那我们计算综合分数的方法是用加权。刚才有说，我们使用者要选择多个效能指标的时候，要赋予权重。那我们最后得出来的分数会根据使用者给的权重，也就是使用者在意的程度，来进行加权。得到我们最终的分数，就是可以透过权重来调整我们比较重视哪一项效能指标。那得到了最后的分数，可能会长得像这样，每一个 broker 都会有一个分数，代表的分数，最终的分数。那得到这个分数以后，我们就直接把所有的资料都塞往分数最低的，也就是最适合发送资料的节点吗？啊，我们不会这么做，是因为再把所有资料都塞往分数最低的节点，那不就是又再重新制造另外一个不平衡的吗？那我们这边的做法是，依据最终的分数，我们会有一个排序，让分数比较低的会有比较多出现的机会。那让分数最低的也不会是全部会收取全部的资料，分数最高的最不适合打资料的 broker 也会有一些些资料送到他的 partition 里面去。好，那接下来是我们实验结果的部分。那这边要特别注意的是，这里我们的实验环境四台机器里面有一台吞吐量较低的机器，那资料会在吞吐量较低的机器做堆积。我如果发送频率很高的话，资料会在吞吐量低的机器做堆积，所以堆积也就会造成延迟上升。那我们这边使用我们框架参考的效能指标是以延迟做效能指标的，所以我们如果有一台吞吐量低的机器造成资料堆积、延迟提高，那我们就会避开这个播客来做发送，来做资料发送，所以我们就不需要等这个延迟低的机器消费，记录完资料，我们 producer 可以持续高效率的发送我们的资料。那刚才 Kafka 预设的随机选择 partition 的话，则四台机器都被选中的机会都均等。那其中有一台网络的吞吐特别低，造成资料堆积，然后把整个 producer 的 buffer pool 全部吃完，让其他的
但我们没办法再发送其他资料，所以才会造成我们资料发送的效率极低。那这里可以看到，其实网络吞吐差了将近100倍。那确实，我们四台机器也被吞吐量最低的这个绊住了脚，没办法达到他们原本应有的效率。好，那这是我的报告，谢谢大家。好，那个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发问？好吗？请说。刚才那张图，你刚才不是说它就是那个吞吐量都是，就是它丢到四台机器上的几率都是一样，但是今天这一台应该就是吞吐量已经过低了，那应该就是尽量不要去丢给它。嘿，这个就是分配的逻辑是怎么样？就比方说，其中一台网络吞吐量较低，那么我们是尽量不要分配给他吗？还是怎么处理？对，我们做法只有看延迟嘛。那我发送端，我发送了一笔资料，储存到 broker， 在 broker 跟我们说你已经储存好资料了，这就是一个延迟。那我们发送资料出去，迟迟没有收到回应，就是延迟增加的意思。好，那因为我们生产资料速率很快，高过这个100 Mbps， 所以我们大部分的资料都是处于堆积，还没有发送进 broker 的状态。那这样的话，这些资料堆积就会拉大我们的资料延迟。那因为我们的框架是依照延迟来选择我们要发送的资料的，所以看到这一台延迟特别高，那我们就会尽量的避开把资料发往这台机器。那要讲一下随机的话会有什么后果吗？随机的话，那我们资料一样会继续发往这台，其实4台都会发，但是发往吞吐较低的这台消化不来，就是我发往其他3台的一下就接收完了，那但是发给吞吐量较低的这一台，特别的这台，它一直没办法消费完，因为资料生产很快，那这个生产快堆积在 producer 的身上，也会压缩到自己 producer 的资源了嘛。我的 buffer pool， 我的 memory 没办法放这么多东西，我就会停滞，所以就没办法有这么多的资料马上都发送到冲击里面储存。随机的话就是不会避开嘛，那大家都就是还都塞在那边，就是吞吐量最大的机器是，就是延迟是算是吞吐量造成的副作用，因为我来不及收，我收的速度没有这么快，那资料堆积在那边没办法完成。好，那还有其他想问的问题吗？好，等一下。你好，想请问一下，现在是四台机器都在上面吗？有考虑到比如说有一台机器掉线的时候，它会怎么处理吗？机器掉线？对。看有没有备份，有备份的话还是可以继续运行。啊，如果没有备份的话，那我就没办法送往该 partition 了。所以就是如果比如三台掉一台的话，就
是他只会处理另外两台，另一台就不理他了，知道吗？处理是指？就是他还会去送吗？还是说他会有什么警告出来吗？不能，就不能送了。就不能送了，就是、他自己会判断说不能送这样。对对对对。好，了解，谢谢。嗯。就要给 producer 自己处理了。还有想发问的问题吗？你是说 partitioner 那边就是可以知道说就是 broker 当下的状态，所以只要他有掉线状况的话，他就会知道他去做分配。对 ，OK， 好，谢谢。好，那各位听众还有问题吗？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再次掌声谢谢我们的讲者。那我们这边议程今天就到这边结束了，那感谢各位的参加。那想要跟讲者合照的可以等一下来这边跟准备跟讲者合照，然后想看一下新书的也可以来看一下。好，那感谢大家，谢谢。拍照吗？对对，对啊，我觉得你们应该难得来台北喝咖啡。
没问题。